好的，欢迎回到第五周第一轮的比赛，我是国际解说格罗池啊。你们一直跟我纠正啊，这个是 MOV 队，对，他是队长，我觉得也没什么毛病啊。毕竟他下饭的水准应该全队不及他一人。先来看一下他们那个阵容，先锋 MOV， 中间 Akira， 最后大将升职，这个应该是他们能摆出最强的一个阵容了啊，是没什么大毛病的。那今天首轮这边 MOV 队长对上队长，毛哥亲自来给你做饭啊。那这个对局的话其实不算很合理，因为风间打春丽的话是一个不利对局，我不知道毛哥是不是看他输太多了，想给他一些安慰，对吧？ MOV 到现在一场不胜啊，毛哥要亲自给你送一点温暖，念在昔日的好交情，我用一首阿基拉来打你的春丽。这个在很早以前我就说过，这个丽辉真的没得打，对吧？春丽的收招是很快的，你想要去抓他一些插合都不行，那对于阿基拉来说就是一波流啊。我觉得他的一个主要进攻必须得来自于天上，从跳跃这一块入手去打春丽，单从地面战去打的话会非常的难打。但是我觉得毛哥可以带一下 VS1， 对吧？那空中有一个变轨，但是 VS1 续不出来啊，打春丽这种角色他压迫力肯定很强的，不会给你在什么中间距离续 VS， 所以最后应该还是带了 VS2， 那就看毛哥能不能跳得准啊，精准爆头嘛，对吧？之前所有打死 MOV 的人都是精准爆头一手带走啊。那今天毛哥一样要效仿这个战术了，在头顶一片虚无的 MOV， 完了啊，很快感觉头要秃了。那今天这一场春丽对上风间，就这个对局要是 MOV 赢不了的话，那是真的有点惨了，因为毛哥跟那个藤村打的时候是打不过藤村的春丽的。就这个对局的展开来讲啊，好像跟这个对局的预期来说挺符合的，但怎么突然间 MOV 不对劲，不对劲，这就到板边了？这个丽辉不应该春丽摁着你打，反手一个升龙再追过去，中拳又打到柴了个，扛不住了，晕点有点高了，再走过去轻攻击直接投 MOV 扛住了，还是被跳，哎呦死了，再投一个针中拳点完，点完，这个下饭的水平有点高啊，对手甚至没有动的情况下，他点了一个轻脚，然后再转了一圈，我。一般人要么就转圈，要么就抢，对吧？他先抢，然后再转一圈，这就是堪称没有任何弱点的战术，知道吧？没有抢中，说明了什么？说明对手按了，那时候我转，对吧？就很合理。但是合理的结果就是对手啥也没干，看他在原地转了一圈死了啊。好了，现在就到了第二等，毛哥给人的压力还是很大，又是一个跳入，这个跳入好精准，感觉在那个点上 MOV 就是没办法。烂命肘击，哎，这下肘击拼到一个相杀，刚才要是能连上就好了，但那个烂命肘击好像很多情况下就算相杀也连不上。点中打到康，这个是正常局面，又是跳，对吧？这个今天的跳的次数已经挺多了，但是 MOV 至今没有任何，哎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送，这一波叫做送，来，哎。这个下饭的速度我有点跟不上了，这踩一个中段你都能踩不中的，什么情况呀？我知道你是个大厨，但也不至于这样吧？这些失误都好奇葩呀！来了，现在第三灯 ，EX 直接烂命走，走完以后就要接近板边了 ，EX 波顶开，可以，毛哥冲得很凶 ，MOV 也不是省油的灯，我在原地各种按键。来了，进攻！哎哎，这兄弟压起身被投进去了，然后再被绕了一个身后，再反观一波，要死了 ！MOV 人都呆住了，这啥表情啊？要转吗？转转转，这边交压吗？也不交，一个中段中了，死了！这个是离谱啊！反正每次导播都会在 MOV 死掉的时候，赶紧把那个镜头切开，避免看到 MOV 伤心的表情。这什么情况？这 MOV 果然死得飞快啊！在面对毛哥的一个跳入加上 VT 强则之下，人没了。今天毛哥用了一个战术不错呀，地面就是烂命肘击，没有烂命肘击怎么办？跳，对吧？跳过来压你一波，有能量，有能量怎么办？烂命肘击是个循环，套娃套进去了 ，MOV 被套死了。那接下来会有什么样的展开？按道理来讲，这个对局肯定是春丽有利的，你就看毛哥冲脸的那个方式你就知道了，拿命在拼啊！这个是对于春丽来说嘛，拳脚按一按，对吧？然后打打收招，很舒服的。这怎么又给到碎康了？下中了被防，打个雀反，中拳再戳，对吧？哎，跳到这里去了，怎么一跳一个准啊？什么呀？今天跳的命中率太高了，这 MOB 的头都被爆烂了，完了，爆出浆了。再一个中波，哎，这是什么？哎，再往前走，先投没中，
下东鸟摸中了 EX 百列，不知道是不是确认的，因为这个东西也不需要确认，可以默认打出去无所谓的。但是看到第二发中交，我相信他是，有东西啊！先是一个 V 闪，再一个 VS 往外飞，防止你第二波进攻，还行。手上是有 CA 的，毛哥要一发入魂了，以毛哥的一个确认，对吧？但毛哥一旦进入到确认，就会变得有点呆滞，我觉得，就好像一直在那边等机会了。就很容易被对手一波抓死。 MOV 找到一个机会成功带走毛哥，毛哥那个点上还是蛮吓人的，一旦毛哥有 CA 他就会马上进入到一种要极限确认的状态了啊，就什么也不按了，变极限流了。中鸟给到 C 康，起身也是反过来被对手投一个，现在因为压起身都喜欢放针啊，放针的话就确实会被起身抢头投中。这个对局的话我觉得应该藤村陪毛哥也练过不少次，一波到半边，哎，起身又抢到了，又灌进去了，哎，这金鸟抢一下怎么不转了呀，这里 VS 又飞出来了，可以逃跑得很快，现在两边都是有 CA 了，而且 MOV 血量还很多，可以单发确认的，重拳一个 CA 啪一下就死了，而且 MOV 要挥中对手一个重拳的难度肯定要比风间来的低多了呀。毛哥又要蹦大了，要跳了，怎么来下中鸟命中，哎，这里中鸟直接给了一手 VT， 这个 VT 对手会跑吗？哎，下中鸟命中了，不过这边是带资源，带了资源的话看一下对空，哎，这下起跳乱跳，底下怎么来重拳直接压点开卡住这个距离，这个距离也没什么好做的，只要一旦拉开距离的话肯定是春丽这边能动。现在这个状况的话毛哥已经非常危险了，因为 MOV 手上三气加一个 VT， 摸中的话摸奖都能爆 VT 宰了你。来了，这里摸奖摸中了，带一手 VT 加一手 CA， 对吧，这肯定死了。这点上毛哥没有什么太多可以做的，因为对手只要是刮到一下你就死了，这怎么办，还不需要什么确认，重拳 VT 开出来，后面还可以跟你猜几波，这个东西你防不胜防。MOV 在那种点上就胜券在握了，这个主要还是占了角色的便宜，我觉得就是角色上面压制是肯定有的。毛哥今天跳的比较准，如果说跳的不怎么准的一个情况下，那要赢的话肯定是非常难的一件事情。现在第三局，开局没气，没气的话，毛哥那边要难打一点，前前冲到一下，不过没破防。哎，下中鸟摸到一个奖，他这边连环的压制要进板边了，就快到了，到位了。MOV 再往后退，你要没了，我告诉你，你别再退了，你再退你还有地方可以退，要吃香蕉了，这里。完了，真的要吃香蕉了。重拳打了一个收招，再往外跳，这个距离又不够，重拳直接打了一个收招 ，EX 顶上去，伤害拉满，往前一走，哎呦，直接骗到一个拆。这个拆而且骗得有点实在啊，超远距离晃了一下， MOV 扛不住了，压力太大了，眼前的这个男人打我好像我的拳头不存在一样，他完全不慌的。 EX 摆的命中，打一轮前前过去再压， MOV 终于想明白了，这个对局要主动出击，然后一主动出击又被爆头了，这已经跳了大概有六七下了，他的头都被跳烂掉了。发波到板面卡的，连按两个重脚防你突进，但是对手有可能要跳，你别再按了。哎，这重脚命中 ，nice， 这一波打到康伤害挺足的，再一手头完了以后再往前重拳打到康起跳，这里哇，这里起跳竟然什么都不按，一高人胆大，下重脚命中单发确认，然后升龙这边做升龙收尾的话追不上，哎，连续两次前都打到康要晕了呀，最后一则要死了呀，这个 VT 叫出来你防得住啊，你拿什么防啊，直接起跳你不死了吗，啊，这里直接一波 VS 送上去，最后一个 EX 波收尾应该死了，没了啊，啪一波就带走了，哎呀，MOV 最后一阵慌乱，被毛哥吓得不轻啊，毛哥太会打背水一战了，没血的时候冲的比什么都凶， MOV 整个人都被唬住了，那一波冲锋真的狠。最后 MOV 依旧完成了他的下饭指标啊，就今天那个爆头指标大概至少有七八次的跳入全跳进去了， MOV 没有一次对空，他对不了， MOV 起跳的那个位置非常的刁钻，那个点上重脚去对的话应该是对不到的，
他都已经快落地了再一脚拔出来，你怎么防？那村民那个脚只能对正头顶，这个也没有什么办法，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别的招啊？希望 MLB 能够尽快找到他的出路，主要还是要靠力回和走位，知道吧？把对手压得根本喘不过气，没时间跳，这个才是最关键的。他要是放对手跑出去，能够调整距离，那就确实要挨打。好了，那今天的第一轮就先到这边，非常感谢各位观众老爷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中间见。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看完了整支影片，恭喜你正式成为了一名具有国际眼光的国际型观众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不喜欢我的视频，那你只能是喜欢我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更加要订阅我的频道。